开了吗？耶！我自己生日快乐！要讲什么？虽然身边很多人生很不公平的事情，可是不要忘记还有身边这么一大群的好朋友在支持你，所以你要坚持这样子，不要气馁，加油加油！生日快乐！ Hello， 刚出海还记得我是谁吗？你讲，给你3分钟讲。兄弟，回来都不用讲的，我想一下告诉你什么再跟你讲。讲出来了吗？再给你1分钟。好啦，听说是你生日你，好啦，勉勉强强跟你说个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！嗨，舒涵，虽然我们认识不久，你就要出国了，我很开心，因为我以后都不用再看到你的口水了。希望你出国，学业进步，不要回来了，谢谢，拜拜。点呢？生日快乐哦！ 张舒涵，生日快乐哦！虽然你每次真的很衰，不是生日就是遇到那种期中考啊、班校出国啊，都会帮你庆祝，所以 sorry 哦，还是祝你生日快乐。 猜猜我是谁？哈哈，你一定猜不到我是谁吧？今天极尽帮我弄的，可是我觉得好奇怪，但是没办法，今天要录生日祝贺，所以我只好顶着这颗头跟你说生日快乐啦！张舒涵，记得以后飞黄腾达的时候，别忘记我们哦！耶，生日快乐！ 사랑해. My best friend, my baby. 때론 친구도 좋아, 사랑도 좋아. My best friend, my lady. 걱정 마, 난 어디 안 가져 내 손을 잡아. 좋은 친구로 곁에 있을게. 대신 지금은 내 맘을 받아줘. My lady, my best friend. 난 자신 있어. 무슨 말이든 해봐. 喂，张舒涵，请恭喜你，就快要过生日了。虽然你的时辰还没到，先跟你说生日快乐。虽然我们认识没有很久，可是我感觉你就像卫生棉一样，跟你相处觉得。 都很自在，你是个超级大好人。希望你未来的路过得开心就好。以后不要提我年长的话，以后我一定很认真的回应。生日快乐，拜拜。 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张舒涵，你的笑容永远要从这边变到这边啊！亲爱的舒涵，祝你生日快乐！虽然说我们还没有说很熟，不过每天在波浪上看着你所遇到的种种困难啊，我相信有一天你应该会克服的。加油！你是一个为了梦想而前进的孩子，你很厉害！加油！生日快乐！刚刚年玉婷说我刘海闭嘴了，所以我赶快拨一拨。张仙草同学。 今天是你生日，我不知道你几年次，我也不知道你几岁了，我只能祝你生日快乐。那你要跟我抱一下吗？还是
是你要跟我亲一个可以不用，你可以跟我抱一个，这样太近了，我很有压迫感。好，我跟你抱一个，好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恭喜恭喜！他什么时候会加拿大？其实差不多可以切掉了，后面我也不知道要讲什么，你这样一直咄咄逼人，我实在也没有话说了。我大概只能说张仙草生日快乐。我跟你说，张舒涵今天特别来拍影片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即将要去美国的你，身边可能没有朋友，或者是一些不熟的朋友。虽然我们把你当死了一样，但是如果你想我们的话，就发个 mail 给我们啊，我们会回给你的，好吗？那在11跟12号的时候，要给你一个特别的惊喜哟！生日快乐！ Sometimes I run, sometimes I hide, sometimes I'm scared. All I really 张舒涵，原来我们到亲近的时候才发现我们是高中同学，这个高中差太多了吧？现在是个型男，那这是第一次祝你生日快乐，那就是祝你开开心心的。有时候看你的那个Facebook里面有很好，就是每天都要开心的。Happy birthday！ 嗨，我是 Billy，祝你生日快乐，赶快回来台湾哦。